哎，发消息喽！发消息喽！前往客厅，观看为大家准备的惊喜视频。这是干嘛呀？哇，搞电视嘞！哦，我知道了，就是那个采访啊，什么采访啊？那个采访，完蛋了，应该有东西吧？哎，完美位置，很酷。我有点害怕，你们有没有猜？要不要猜一下谁跟谁啊？有没有猜到过啊？就可以在这个之前可以猜一下。哦，猜手足是吗？他又不是给你，这肯定不是吧？就他会揭秘的啊！哎，好紧张啊！我也很紧张，好紧张，我真的好害怕。我是扁扁和凯凯的妈妈啊。扁扁和凯凯哦，扁扁和凯亲生的，我就知道。他是20年好像去的，他有一次他说妈妈我想你。就是好长时间好像就是过年他回来哦，那时候做模特嘛就很忙嘛哦，他就没时间过来回家。有一次他发信息说他说妈妈我想你了。因为我妈是一个很羞于表达自己的人，我不知道从什么时候我就敢跟我妈妈就是主动表达我说我想你之类的话，就是我会看到我妈妈说哎呀就是我想她之类的会哽咽。这2年好像他越来越喜欢让我在，他觉得安心吧，可能扁扁有小时候可能身体也不好，然后到现在也就那么瘦瘦的一点点。瘦的一点。弟弟就是男孩子吧，就比较就是我们管的就没有那么细心，就是他小时候就爱哭，好像就是比较胆小，就从现在慢慢长大以后就更有男子汉的那个。我觉得你从部队回来以后，有时候我会问你，我说你会后悔吗？你会有遗憾吗？以前看到你晒得那么黑，有时候看到你嘴那么干的，我心里也很难过。我记得我在军旅生涯的时候，当时是第一次发手机给家里面报个平安嘛，视频打完一接，就看到我妈妈和我奶奶那个脸，我就已经忍不住了，因为我怕他们看到我哭，他们忍不住，我把手机拿到侧边，我在旁边偷偷抹眼泪，还没有哭出声。其实我是一个很感性的人，他一哭我就会带动着我也会不由自主的眼泪就流下来。宝宝雪儿，以后不管遇到多大的困难，我不是很强大，但是我一直在你们身后。就你们就大胆的一步一步往前走吧。还没有纸，快点纸，都没纸了，没有纸，可以撕一点。我去拿一卷纸，我去拿纸。我妈把我说的好厉害呀！你小时候怎么打他？你们俩谁打谁？姐姐打弟弟多吧？小的时候肯定是我打他，但稍微他大一点的时候就是我挨打，打不过了。我读初中我就打不过他了。他有一次把我的嘴巴就那个墙，你知道吧？他都没使劲儿，他推了一把，我的嘴就撞到那个墙上，然后那个嘴就这样。我当时都读初中了，你知道吧？这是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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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哇，啊，这是你做的，好漂亮。哇哇，漂亮！哦，你翻我照片，翻我相册啦？这是一个小菜单，然后上面一共有60张照片，所有照片都是由我姐一路走来，从她10几岁吧，然后到干模特，到现在干博主，然后还有很多她的有家人有朋友，是这一路陪伴过她的人，这是合照，还有她2只猫。哇，好漂亮啊，宝宝！因为我姐出来，从家里边出来特别早，缺少我们陪伴，就是她全这一圈朋友，她在陪她。然后我就把我就是我能要到她朋友那些合照全部放在里边。因为我不知道该给她送什么。太棒了！就是今天下午我看到你说你做的手办就是这个吧，对吧？其实你刚来把我吓坏了，我以为被你发现了，差点暴露吧？差点暴露了。因为从小到大一直是他在给我送礼物，我每去一个城市，必定会收到他给我的一个，不是说是礼物吧，生活用品，包括零食这些都会有。我没有正儿八经送过他一个礼物。其实我送他东西，他不会在意的，但是我就想送的有意义、有新意一点。哎呀，我觉得我弟就是我说的那种，就是大铁头那种直男。我没有想到，而且这个东西是他自己手工，他去找我身边朋友自己收集的照片，我真没想到。哇，有心了。你离得这么近干什么？天呐！他入伍那天，你看我那个时候，好多年前，我那时候早上脸都没洗，然后也是跟傻奔儿一样的就去了。哇，这个我都有点认不出来了。是不是？嗯，就是他刚退伍就晒得巨黑无比，因为他在那些个地方都很艰苦。好有心，这个真的太有心，太有心了！天啊，太有心了！有心了！哎，这个架着有点像一个阿拉丁神灯。阿拉丁神灯。终于不用装了，今天开始，我终于可以支持他了。我终于不用再乱扔铁了，扔一屋子铁了，马上。其实我现在是跟我姐待在一块儿，她说了我让我妈陪她嘛，我妈在家里面也忙。就你们现在生活在一起？对，然后我们俩一起在做这个事情，直播。他也帮了我挺多忙。哎，我说我们是哪的了吗？甘肃哪的？甘肃天水的。你是青岛？我们是亲姐弟，不像吗？像，我就刚刚说这个五官就很像。你们俩耳朵长得一模一样。但是说实话，我姐是传承了我父母的所有优点。你多高啊？对呀。你85呢，在这里。错，是185.4。那你为什么叫扁扁？扁扁是因为我之前追星就是 TFBOYS， 小学的时候就喜欢，然后喜欢王源。对，我是四叶草，我喜欢王源。然后那时候我家人说你这么喜欢圆圆，你就叫扁扁吧，还帮我追星呢，我家里人。哦，圆扁。对对对。然后往后吧。好紧张呀，好期待呀！大家好，我是小白的妈妈。
可是小孩的妈妈，她刚出生嘛，就是皮肤很白，然后头发很多。就现在吧，她长这么大，头发的发量也是很多的，从小头发就是很多。护士阿姨就说，长大以后肯定是个漂亮的小姑娘。小白从小就很懂事的，没太让我们操什么心啊，对她。基本上我们家是很开明的家庭，就是以朋友相处的方式，就是双方有什么，就比如她谈恋爱啊，或者遇见一个什么心仪的男生啊，她都会征求我同意，都会和我聊一聊。或者遇见一个，做父母都是这样，对我的女儿啊，总想把自己最好的去给她。始终认为自己给予的还不够，因为毕竟孩子在身边时间是越来越少，渐行渐远。所以他小时候用过的物件啊，小时候他的玩具和小衣服挺多的个，我把它收藏在一起，希望把童年给珍藏下来。我想和我的宝贝说一声，有时候妈妈性格着急了，不太好，让我的宝贝有时候难过了，伤心了，妈妈和你说一句对不起哦，对不起。我是没有想到他会在这个视频里说对不起这3个字，因为我妈蛮强势的，我们俩有时候会有争吵，觉得他这个对不起，首先他没有，肯定不用对不起，对吧？那妈妈和女儿之间怎么可能会有完全的错，或者说是不好？所以说我觉得对不起这3个字其实就是他说了我挺惊讶的，对，然后也挺意想不到了。希望我的宝贝永远保持纯真可爱，做一个有责任感且善良的人。最后再说一句，妈妈爱你哦。对不起。大家好，我是晨晨的母亲。是比较有爱，就跑着去买面包。他主要是比较有爱心，就是每个父母他的标准不一样。我就希望他健康，然后有爱心，就是做自己喜欢做的事。很多，那真的很多，亏欠还是蛮多的。陪伴，那孩子在陪伴。那么小的时候，你看他就一个人去合肥了。我就是从小把他认出人的，我这个小妹妹她说，我感觉你是后妈，那跳舞我们都不会舍得的。这个我真的发了。就一瞬间我就绷不住了，因为我，其实我觉得我之前吃了也挺多的苦的，因为我年上初中的时候个子长得慢，条件比较差，就是你得比别人多挥洒很多很多汗水，每天早上就在那踢腿、下腰、后腿。我身边是没有任何家人的，都是我一个人去成长。我就是从小，可能从小练习舞蹈，而且男生嘛，可能就是会比女生就身体发育上肯定会吃更多的苦。他今天哭得太厉害了，因为他跟他妈好像基本上不聊天，所以说我弟的这些付出啊，背后的辛苦，其实他妈都是知道的。晨晨，你要加油。他是蛮有眼光的，他看上去肯定是最优秀的，所以不要迟疑，看上了就去追，大胆的去追。大家好，我是晨晨的大妈妈。大家好，我是晨晨的小姨。晨晨加油！你是最棒的，你是最棒的，最优秀的，家人全爱你，都爱你。
你是我们的骄傲。我是笑着哭的，就是我是很开心，我是笑着哭的。我可能在成长的过程中，我很勇敢，我不惧困难，我不惧什么东西，但是我可能会忘记我身后有这么一群爱我的家人们。我觉得这是很重要的，就是我很幸福，我会觉得对。比个心，比个心，爸妈是你最大。这样，比心。哎呀，比心。你应该从来没听你妈说过这些吧？所以你没有，我跟我姐是一块进的安徽省艺校，然后那年我10岁，但我没有那么小进了，他比我还，他很小就进了，对。然后那反正日子还挺过得挺艰辛的，天天，因为我是全校最小的一个，我是整个我们安徽职业学是最小的一个。我10岁就直接上初一了，我天天跟高1、高2、高3、初1、初2、初3的人在一块，他们各是那样子的，我是这样子的，就很不容易，反正就是但是哥们儿，你是最优秀的。哎，没有，你太棒，真事儿。所以我们是安徽安庆的表姐弟，我们不是亲的。我的感觉没错吧？没错。你出场2分钟把你自己暴露了。是吗？2分钟。好奇，因为什么？一杯水，倒水的动作。咋啦？当时你是不是给自己倒水已经发抖，是那个手开始发抖了已经。然后你过去给3位女嘉宾倒水。先给小白倒的。对啊。你在小白面前倒的。但是你给嗡嗡和佑倒的时候，在他们背后倒的。咚咚咚咚。哇！因为亲人和陌生人是不一样的。对，第一次跳舞的时候，我们俩特别顺，因为我们早上演示了一下，如果邀请到女嘉宾跳舞怎么跳，所以我们俩提前彩排过，然后正好让我跟他跳，所以我们俩上跳的时候特别顺。对，他就很自然就搭上了，你知道吗？我以为你们能看出来。我们俩就藏不住，根本就是一点也藏不住。然后我跟我姐其实就无话不谈，因为我把她当做我的亲姐姐一样去，我就其实在我心里你就是我的亲姐姐，其实。在我心里也是你的亲姐弟。然后往后吧。大家好，我是陈香敏的妈妈。我由于工作的原因嘛，然后就香敏呢，基本上是从小跟着外婆一起长大。对她比较愧疚的是，就是从小到大，因为是外婆陪在她身边，我没办法陪在她身边，就这个非常的愧疚。他跟外婆交流比较多，基本上遇到不开心的事情，他会跟外婆讲，他不会跟我讲。他一般开心的事情，他才会跟我说。成长方面的影响，可能就是影响他，造成他现在更加独立了，更加有主见了，凡事都是自己拿主意。从小到大呢，就很多事情没有让我操心过。因为我是重组的家庭，我的从小只有我和我的外婆，然后2个人在家里。我和我外婆2个人过年的时候，你说我心里有落寞吗？也有，但是幸福吗？也是幸福的，我也会觉得很满足。亲爱的女儿，一转眼你已经长大了，我还记得你小时候蹦蹦跳跳的样子呢。妈妈为了工作，没能一直陪在你的身边，这是我最大的愧疚。看到你现在长成了一个善良、正直、勇敢的孩子，我非常的骄傲。妈妈不想你那么辛苦，只希望你能开开心心、健健康康的。希望你能找到一个爱你、懂你、包容你的人。妈妈不是催你结婚啊，只是希望有个人能陪着你一起努力，一起奋斗。记得好好吃饭，不开心的也要跟妈妈说，爱你哦。
我的宝贝。首先这些内容是我从来没听过的，他这个声音我也是从来没有听过的，就觉得妈妈她用心了，用心准备了这一段话。虽然说在妈妈看不到的那一面里，可能我确确实实是经历了和承受了我其实不太能承受得住的事情的，但是我是很欣慰的，至少在妈妈的眼里，我是能够让她放心，让她满意的。我老妈就不会讲这种话，爱你哦。我从来没听她说过这种话，还这种声音我都没听过。大家好，我是嘉宾的妈妈。亲爱的嘉宾，我是妈妈。宝贝，你要知道，你就是妈妈生命中最美好的奇迹。你的第一次啼哭，第一次蹒跚写步，第一次勇敢地尝试新鲜的事物，都像一束光照亮了妈妈的世界。你成长是妈妈最大的幸福与骄傲。亲爱的嘉宾，无论是现在还是未来，妈妈都希望你能保持那份纯真与善良。无论遇到什么事情，我都相信你能够勇敢克服。妈妈一直是你最坚强的后盾。虽然妈妈无法一直在你左右，但是妈妈的爱会一直陪伴你。谢谢你，让我的世界变得完美与精彩。希望你在这里能遇到美好的人，做你想做的事，成为你最想成为的自己。加油！因为我妈可能比较紧张吧，而且她对她的普通话不是很自信。其实她已经很棒了，但是我觉得她很多就是心里话，就是她平时会对我说的话，我觉得她没有说出来吧。虽然我是没有听到，我光想我就可能眼泪都已经有点要掉出来，就会想到我妈妈很不容易，然后我会心疼她嘛。我主要是心疼她。加油！所以你们是亲的吗？你来说吧。我来说，就是我们两个是亲姐弟，但是我们是同父异母的。是在我出生1岁不到的时候，我的亲生父母就分开了，所以我和嘉宾之间是差3岁。然后我们两个之间就是很奇妙，就是你们记不记得当时手足信里他给我写到，虽然我们认识的有一点点晚，我真的非常感谢他出现在我的生命里，虽然出现的有那么一点点晚。我们的爸爸并没有让我们在从小的时候见过面，也互相不知道对方的存在。我不知道我有弟弟，他也不知道他有一个姐姐。然后是后来等我长大差不多到高中的时候，我才知道我原来有一个弟弟在上初中，然后且我跟我爸爸的沟通是1年可能只通1次电话的这种频率。然后有一次我在我爸爸的车后座看到那个座位上插了一个学校的招生简章，然后我就在想我弟弟是不是就是在这个学校，然后我知道他的名字，我就开始上那个学校的贴吧，我去开始找人，然后我就找到他那个年级的同学，我说哎，你认不认识叫陈嘉宾的人，认不认识？然后一个一个去问，一个一个去问，然后最后加到了他的联系方式，就是背着我爸爸去干了这样的事情。然后我给他打电话，我说你知道你有姐姐吗？然后他当时以为是诈骗，他真的以为是诈骗，给旁边的朋友接了电话，对，他又把电话给别的朋友，他这是诈骗。后来我报出了他爸爸的年龄、姓名、电话、身份证号、家庭住址等等等等，我报出这些信息，然后他朋友才跟哎，好像是真的。然后所以我们是对，后来就等于说是在他的初中我的高中的时候我们才认识的，但是后来我们的关系都很好。为什么我今天反正是一直不管是读手足信的时候还是今天这个环节我会爆哭，其实是因为我还觉得挺遗憾的，我心里会觉得，因为我觉得我们两个没有那种别人姐弟小时候的那种回忆，就会觉得很羡慕。
但是我们之间又很亲密，我会毫不顾忌的，我会开他玩笑，或者是我会凶他，他也会很听我的话，我们就是很自然。你们那会儿在一个城市吗？我10岁之前在福建，所以为什么我的本名叫陈香敏，香是湖南我妈妈的城市，敏是福建，我爸爸的城市。姐姐的出现弥补了我很多就是儿时缺的爱吧，就是也给了我很多爱。我姐之前在信件中最后一句话就是说保持善良，然后其他的交给运气，说这句话送给我也送给她。那我们下一个吧。我们家孩子叫李楚涵，他是96年3月1号的，姓都报上，28岁了，很自律、开朗、外放，但是他有时候性子稍微有点急，然后非常的善良、正直的一个孩子。刚出生的时候，我们觉得他长得，怎么说呢，就是那种他变化还是挺大的那种，就是刚出生长得眼睛呀、鼻子啊干啥都就看不出来，就是这孩子多漂亮多帅都没有那种。然后刚出来的时候他们说这个像个米老鼠一样的。从他开始应该是那一年是10月31号正式开启他的那个机组生活嘛，就是飞行工作嘛。他当时非常开心，他说妈妈我开始飞了。从他那天开始飞行，我就下了一个非常准，就是孩子不管到什么地方，然后飞机晚上几点凌晨几点降落，我都会第一时间看着非常准，他的飞机开始降落滑行了，然后电话打过去，到了吧，然后孩子就说妈妈你咋还没睡，你赶紧睡啊。就是他就说他就觉得不想让我操心。有一次我记得很清楚，是机场还有8分钟的时候，就怎么都降不下来，已经过了10几分钟了，本来正常情况早都降落了，我就心都提到嗓子眼了，我就想着试着拨一下电话，没想到电话一下就拨通了。我说什么原因？他说那面雨太大嘛，降落不下去。当时已经凌晨的2、3点了，我说把我要吓死了。我就说每次反正尤其是那种晚上的时候，就是一直天天担心，真的非常准。我妈也这样。然后呢，孩子呢在上初2的时候嘛，初1的时候，他就特别想跳那个街舞，我呢就极力反对。但是日后在很多的那些生活工作中，我发现了这是对他一个特别的亏欠。我觉得如果是再从头来过，我一定支持他自己想干什么，就是孩子想做什么，我一定绝对是大力支持。其实我妈妈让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她说我初2的时候没有让我报街舞这个事情。其实我觉得我妈妈没有必要去这样去责怪自己。其实我妈妈已经算是我人生中给我最多支持的人了，反而是我对她很多的亏欠。我觉得现在这是一个新的起点嘛，就是希望他坚定自己的梦想，做最好的自己。还有一个最大的一个心愿吧，就是孩子能够找到他自己心仪的另一半，因为我觉得他这么阳光、这么善良、正直的一个孩子，我希望他也能碰到就是像他一样，善良、正直、心态积极的女孩子。所有的一切美好都在来的路上，坚定自己的梦想，努力做最好的自己吧。愿你的每一天都能充满阳光和欢乐，愿你的每一步都走得那么自信和坚定。加油吧，我的阳光大男孩。那太好玩了。你觉得我妈妈很可爱，然后我妈妈她其实平常她是一个领导，她一般都是正襟危坐的，然后但是她在那个摄影机前面，然后就感觉她像一个小女生一样，然后眼睛东瞅西瞅的，就感觉胆子很小，跟她平常说话的风格完全不一样。
下一个是你。大家好，我是钱雨生妈妈。你俩？她小时候长得比较可爱，到外面好像所有人都很喜欢她嘞，看到她都喜欢摸摸她。摸摸。摸摸。他是个性格稍微内敛的男孩，在家比较懂事，从来没让我们父母操过心。他太紧张。小时候我印象最深的就是当时在他奶奶家不是拆那种炉筒吗？炉筒倒下的第一时间，他那阵才5、6岁，他第一句话就喊他妈妈小心。所以当时您也是非常感动。对。其实我也没想过我从小会是这样，以一个这样的印象留在我妈妈心里，所以在那一瞬间，可能很多回忆都涌上心头，就一下就有点绷不住，眼泪就不自觉的就刷刷刷流下来了。这么多年，可能父母他们想给予我，无论是物质上还是精神上，他们都想给予我最好的。所以他们因此也吃了很多苦，对，所以有时候我想到这，我心里也挺难受，就我也挺想让他们早点养老。那雨森在家里是担任怎样的角色？他也在家也就是担任排名第3的角色，他爸第1，他妈第2。虽然是最低，但是做什么事我们都不干涉他。参加这节目呢，他可以结交到各行各业嘛，也优秀的朋友啊，说不定通过这节目还能找到心仪的女朋友。那你希望他找一个怎样的女朋友？希望找一个能爱护他，都能互相扶持的那种。孩子，我和你爸爸对你这么久以来你这么懂事啊，省心，我们都感到很欣慰。情感这一方面，你要碰到心仪的女孩子，我和你爸爸都希望你能大胆的去追求。我们在你身后永远是你坚强的后盾，你大胆的往前冲。往前冲。给我追一个优秀的女孩子回家。才是重点。所以你们也是表兄？对，我们就几乎小的时候在一块儿，然后后面长大就没怎么相处，然后这一次的时候就是很难得相聚了。对，我觉得他对于我来说既是长辈又是朋友。虽然不在一起，但是一直有这样的一个血浓于水的一个情节在里面。然后我也挺期待我们俩的这个亲人之间的感情会更加的深厚一些吧。最后一个了，开始吧。他从小就比较懂事。哇，你跟你妈长好像，好像。刻苦，反正每次读书啊，都是给我带来很自豪的那种。一模一样。然后读专业学校的时候，舞蹈学校的时候也是比较不落后的，都是前1名啊这样子。然后各方面都比较独立吧，都不用我们家长去担心操心的。我就感觉嘛，我是一个农村孩子，我兄弟姐妹比较多，也没有读过书，就想要小孩子比自己长见识一点。不是说他以后有多成功嘛，至少他能开眼界嘛。最起码小孩子自己决定做的事情，我们要支持他，不能让他失望嘛，尽自己的能力让他去选择他自己的选择吧。进大学的时候，就是以后的孩子都是我负担，然后我就跟他爸没有联系了，就是比普通还普通的人，就是不会说话干嘛，什么都不会参与的，就是这样的，就是各过各的生活的那种的。对孩子吧，肯定影响会有点的嘛。那我们两人过不下去了，也没办法，是不是？
你说没有影响，那是不可能的。哪个孩子不想爸爸妈妈有一个完整的家呢？对不对？肯定亏欠了，因为我都是经常在外地干活，就很难得一年跟他见几次面的。他有的很多东西，就是说，他只会把那种好的一面会跟我说一下，那种负面的一面，很累的那种情况下，他都不会跟我透露的，因为我都说了，我都没有陪在他身边过，都是他一个人生活着。我也知道他一个人一点一点的走过来都不容易。人家都是在开开心心的读书，用着家人的钱，而他嘛就是会用业余的时间去自己去代课啊，挣点生活费啊、学费啊这些，还会很努力的去争取拿点奖学金啊，就是能贴补一点嘛，家用啊这些，然后尽量让我在外面工作少花我一点钱嘛，他能自己做到的他都会自己做，就这样子，也很心疼的。我就想让他不要那么拼了，现在大学已经毕业了，有自己的工作了，妈妈也能照顾自己了，每天微笑一点，开心一点，普普通通的一点就好了。就是我希望他肯定以后家庭方面不要像我一样破碎一样，一家子在一起和和睦睦，能够到老的那种幸福着嘛。那肯定我希望的是这些。就是男生嘛，就是最好是成熟稳重一点的啦，有上进心的那种的啦。工作嘛，这些比较稳定一点嘛，会细心照顾人。希望他们两个人都是说，就是相互都能够彼此尊重嘛，这样子我就满意了。加油，宝宝！我知道。感觉就是起码这一路走过来还是挺好的，然后也有人理解我，有人支持我，有家人在爱着我。其实就跟我的情况是一样的。我在听到他妈妈说，看到女儿变得很优秀、很努力，不需要她担心，我就觉得，这可能和我的妈妈的内心话可能是一样的，能看出来就是单亲妈妈一路走过来非常的不容易。就是因为我们俩，就是因为我们俩分开了嘛，分开以后肯定对温温多少会有点影响吧，就这一点比较亏欠。爸爸妈妈是在你几岁的时候分开的？应该是在我3到4岁的那个时候。然后这次也是为了你，就是愿意说2个人一起来。对的。当时我是说为了女儿，大家在一起见面，或者是2个人在一起的那个场合，我们都能接受。为了孩子，这个我当时也是说了，这个我问了我女儿，我说这个对你很重要，她很重要。你为自己的女儿付出这点东西，哪怕是被自己的另一半所误解，我感觉都是应该要做的。就是在跟他爸爸离异的时候，我觉得会有影响，就对他的成长肯定是有影响的。稍微有点变得有点就内向，不太爱跟人讲话。有次也提到过嘛，就是唯一就是讲过一次，我记忆当中就是说，可能他自己也不记得了。妈妈，我好羡慕他们，就是他们就是有个完整的家嘛。当时我听的是非常难过，可能别人不一定知道这件事，但是在我心里我一直都觉得，所以我更加倍的那个就是很宠。我觉得有时候人家都会说你是不是太宠女儿了呀，但是我觉得我的女儿没有被我宠坏，她真的是她提什么要求我都会满足她。
我觉得我只要女儿喜欢，但是她肯定会跟我们交流，因为婚姻嘛，还是她自己选择嘛。一方面是要有真爱，对我女儿很好；第二方面要感觉这男人最重要的要有担当。如果他这个男人只有一个好的皮囊，没有工作能力，没有赚钱的能力，没有担当，我会担心我女儿未来的生活。亲爱的宝贝女儿，就是谢谢你来到我的世界，来到我的身边，陪伴了我一生。我想对你说，妈妈给不了你什么，但是你想要的，妈妈有的，妈妈都会尽我所能，倾心所有去爱。宝贝，妈妈就是希望这一生，就是希望你能开心、快乐、幸福的成长，永远的幸福下去。也衷心的希望我女儿温温能找到她自己的，就是找一个能理解她、支持她、包容她，让你幸福的过一生。宝贝，你一定要幸福，一定要幸福。我好奇你们的全名。好奇，我们俩全名其实非常非常像。我的全名叫夏文心，文字的文，然后爱心的心，他叫翁心。江西，我们俩都是江西。真的真的。哦，那离安庆很近哎，我们是要回安庆的，超近。哎，所以你们是什么关系？我们是他的奶奶和我奶奶是亲姐妹。对，我们俩从小就是一直生活，从幼儿园，从他4岁我5岁的时候就读书一直在一起，包括就是后面进了附中，然后以后初中、高中、除了大学。哦，你们一直在一起。大学之后，然后就是我创业，然后后面他跟我一起创业，我们就每天24小时朝夕相处，我们住在一起，工作在一起，我们过日子呢。对，我们就是每天都在一起。所以谁是姐姐？我是姐姐。哦，你大他多少？1岁。03年、04年嘛。对。你们一起在做你们的工作室，叫一起开的。在哪里呀？在天津。哦，天津。机构吗？机构。你需要帮忙，我可以找。好的，好的，好的，好的。好的，老师。好的，老师。很近，天津很近。太厉害了。没有，我觉得我妈妈比较厉害，真的。太厉害了。对，因为我其实还有一个弟弟和一个妹妹，但是基本上都是我妈一个人带我们。对。然后包括就是后面我自己要创业或者是什么事情，都是我妈，就是她在完全不相信我有没有可能就是能赚到钱的基础上，但是她还是就是完全信任、完全支持、完全对。我看到了一个我自愧不如的另外一个我，因为我太知道我这一路是怎么走过来的，然后我会发现一个女生比我更加的厉害，我会更加的很佩服她。可能我们是在某一个时间线上，她可能在这个城市，我在这个城市，可能我们经历是一模一样的，但她比我做的更加坚强，更加勇敢，所以说我一下就能带入到这个她说的话里面，这是我触动到我的点。哇，夏夏太厉害了，谢谢你。不容易，真的不容易。而且女生学舞蹈更难，就是更不容易。都难，而且就是我艺考的时候也没有家人陪，对，就都是自己。干啥？舞蹈生的共情谁懂啊？这个当时我看他照片的时候我也哭了。我看一眼，走呀，肯定是为了我们放的，是为我们放的，去看看，去看看，快！真的吗？就当是吧。哇塞，今天好在头顶盛大呀，感觉。哇！
不能死啊！哇，好久没看这么大烟花了。我也是，就是很幸福，就是一看到这种场景，然后在街上大家一起的时候，就感觉特别幸福。在看到这种很美好的事物的时候，就特别容易想流泪。哇哦！哇！哇，紫色的，子尊，子尊！来，看我，看我！哇！哦！怎样？你开玩笑？新年快乐！新年快乐！真的快新年了！哇！太漂亮了！哎呦，又来了！哇！好幸福啊！幸福的想流泪。好看是好看，隐形要干了。哦，隐形快开干了。谢。走吧，回去吧。终于不用装了，这嘉宾。你怎么那么，你又有点碎是吗？我看其他的人都反而想哭。我更想哭，我是真碎了，我是真碎了。天哪！放这个是吗？我是那种就是大姐，她在旁边，我这两天不能指挥她了，我就难受。这么高啊！你有没有看到我的衣服？又忘了。你看，我现在你没事，从明天开始你不会丢东西了。我给你找找。我姐她平时会丢东西，其实这几天没有公布之前，她每天都在丢东西。她每天都在丢。我手机呢？我外套呢？啊，我这个呢？我那个，她每天都在丢，因为她就是很粗心的小女孩。好，哎，人呢？他们在上面。我不听他们讲话吗？上面。Hello。我姐呢？不装了是吧？我姐呢？以后就会看到大型的，就是姐训弟的现场，大家在训大家都是弟弟的。对，吃饭的时候站一排这样。我姐呢？我平时出门我都这样的。我姐，我也是这样的，我自动的。我也是，你没发现我姐总丢东西吗？我每次他没发现，他没有。你没有发现吗？但我跟她出去这2次，你有丢东西吗？没有带东西啊。小心点啊！我现在换一种角度来看你。东西不都我拿了吗？我现在换种角度来看你了。你小心点啊！就是我之前和男生接触，肯定没有亲戚去把关呀，或者说去撮合的。那这次有他全程看着的，然后就有一种有人做背书的感觉，其实会觉得放心或者靠谱一点。原来你们是兄弟，我就说吧，也就会有这种男男女女的这种那个啥。那他进来的时候你在干嘛？我在南京生活。哦，你现在在南京？对，我现在。对，但我平常我在上海。哦，我平时经常去。哎，可以，下次我们可以一起玩。我没有一个人是一个地方的，对吧？真的，五湖四海，真的。你跟我说过这句话。不叫天南地北。天南地北。大哥，可以。二哥。啊。3弟。不对，4弟。4弟。5弟。救命！我刘备。女生都去哪儿了？都在里面啊。我觉得就是在爱里长大的人和没在爱里长大的人真的不一样，脸上能看见。小时候我去我妈妈那里，就是去他们那个家，我去找妈妈的时候，我整个的童年，我绝对不能当着所有外人的面叫妈妈，只能说这是我的姨妈。你懂？我当时听到雨森他妈妈说对他最亏欠的事情，就是因为小时候把他放在食堂吃。对，就别人都回家或者怎么，说你能看得出来一个在爱里长大的孩子，很健康的家庭的孩子是什么样的？确实是这样，就为什么破碎？包括现在也是，我最逃避过年，你知道吗？我不知道去哪。我妈现在的家庭，我的那个第2任后爸是知道
有我的存在，但是家人不知道，所以年夜饭不能去的。别哭了，宝贝。就是我们俩，我觉得我们俩挺像的，就是逆风中就是顽强生存那种花，真的。我觉得天挺好，就是我们就是有一朵娇艳的花呀，就是很完美啊。要去拿信封啦！哇，有什么新的想法吗？就现在很乱，还没有想好。然后现在就不知道该怎么办。